当你的时候到了，真正明白了根本问题所在，重新发现了真正的自己，回归了道，那是真正的报，是内报，自己内在宇宙大爆炸。当你体会到了外在的任何报都真正成为过眼烟云，只能烟消云散了。人类社会的目的，就是在你说出了、听到了各种各样无关紧要的，你还认为是极其重要的话语之后，最终每个个体都会由衷地说出那句名言 ：“I am the way and the truth。”这就是你这一任务完成了的标志，是真正的超凡脱俗。